你好，大家好，我是中意时钟的钟，飘逸的逸。今天让我们继续 Lucky Number 幸运数字随选工具的最后一个章节，我们将继续讨论排序以及自选输入这两个随选工具它们的实作细节。OK， 事不宜迟，就让我们开始咯。说到排序随选工具，在这个专案里面，该工具算是比较特别的一个。它的特点在于，它不是针对某一个答案进行随机选择，而是针对一群数字进行随机排序。具体来说，如果是数字随选，你只需要 random 一个数字，那就会是最后的答案。而随机排序，则是你要将一排数字，好比说123，排序成123、132、213、231、312、321这6种情形。其实也就是数学上的 P 阶层，换言之3阶，总共有3乘以2等于6种答案。由于我们提供了3种模式，分别是3排序、5排序、10排序，其随机排序的状况众多，所以并不建议列举。所谓的列举呢，就像是前面提到的，在考题多选那个部分，那种全面列出可能性的方式来进行实作是不合理的。你可以想象，特别是在10排序的情境下，就有3628800种可能性，所以列举并不适合。那么我们该如何实作呢？我们可以透过一张一张发牌的方式达成。首先，想象你手上有5张牌，放在一个牌盒里面，上面分别写着1、2、3、4、5。在第一回合中，先随机取得索引1到5之间。假如随机索引是2，那么就从牌盒里面拿出卡牌2，移到桌面上。这个时候，桌面的排序就会变成2。接着第二回合，牌盒里面就会剩下1、3、4、5，没有2，总共4张牌。所以这次就随机取得索引1到4。假如说随机索引是3，那么就从牌盒里拿出卡牌4，移到桌面上。桌面的排序就会变成2、4。再来第3回合，牌盒里面会剩下1、3、5共3张牌。接着再随机取得索引1到3。假如随机索引是2，那就从牌盒里拿出卡牌3，移到桌面上。桌面排序就会变成2、4、3。我有点害怕大家听不懂，所以我们再来个第4回合。此时牌盒里面会剩下1、5共2张牌，所以在随机取得索引1到2。假如这一次随机索引的数值是1，那么就从牌盒里拿出卡牌1，移到桌面上，桌面的排序就会变成2、4、3、1。重复上面的步骤，一直做到最后，你就可以得到桌面排序的结果。好比说2、4、3、1、5。接着，让我们用 Pursuit Code 来看看。首先，我们宣告了一个空的 V Result 当做桌面来呈现。接着，宣告牌盒，也就是 VSRC 里面存了1到5的卡牌。透过回圈重复执行多次，以这边来看就是5次。在每次回圈中，首先都会取得随机索引 R， 它的最大值会等于牌盒里剩下的卡牌总数，也就是 VSRC 的 size。下一步从牌盒里取出该卡牌，接着移到桌面上，并且从牌盒里面移出该卡片。执行5次之后，完成回圈工作，最后呈现排序结果给使用者看。大致上就是这样达成的。这个 Pursuit Code 也就需要转换成 C3 的程式来实作。上面提到的 Vector 可以用 C3 的 Array 物件达成。我们设定了一个牌盒 Array 以及一个桌面 Array。在每一次随机阶段，第一步就是设定牌盒阵列的大小。以这边5个来说，就是 set size to 511，然后把0到4的牌塞进牌盒里面，也就是透过 set value at index to value。此时牌盒就会填满0、1、2、3、4。这边要特别注意的是，程式相关通常都是从0开始，而不是从1开始。不过反正我们只要在最后加1也就可以咯。好，接着进入5次的回圈，在每一次回圈中都会执行以下步骤。第一步，取得索引值 R， 它会依据牌盒里卡牌的总数动态调整最大值，
好比说5张、4张、3张、2张。第二步，取得卡牌。第三步，将卡牌新增到桌面。最后第4步，从牌盒内移出该卡片。程式上可能相对复杂，不过你可以参考我的原始码，配合前面的说明，应该就可以理解这是怎么达成的。OK， 那就继续进行下一个工具的说明。自选输入，这是拿来做什么的呢？就是使用者可以自己输入选项，然后借由随选工具帮你挑选一个适合的选项，当做你想要的答案。好比说我今天的晚餐来说，我有以下的选项：面食、水饺、牛排、便当、火锅、吃到饱，还有自己煮。当我按下 Play 按钮后，就可以得到一个随机的答案。实作上，使用者输入的部分是采用 C3 的 Text Input 的物件，它允许使用者自行输入字串。随经所以的部分，我们总共有7个选项，所以一样是采用 INT Random 7来达成。至于要怎么呈现被选上了呢？那就是透过修改 Text Input 中 CSS 的背景颜色，也就是 Background Color 来动态呈现被选取的样貌。如果说是被选到的，那么该选项背景颜色就会被设定成仅 FFA500， 也就是某种橘色。如果说是没有被选到的选项，背景颜色就设定成仅 FFFFF， 也就是白色。当然，你也可以自己填入你自己想要的颜色，在 Google 上面搜寻 Color Picker， 你就可以找到相关的线上工具了。在实作层面，为了可以符合回圈 Repeat 的工具，我另外加入了一个大小为7的颜色阵列。Text Input 的物件则会将此颜色依据对应的索引，从阵列中取得字串，设定成指定的颜色。再来是储存选项内容。作为方便使用者的随选工具，你一定不会希望每次重新打开这个工具，上次填完资料就消失了。所以我们要用 C3 的 Local Storage 物件来储存已经填入的选项。所谓的 Local Storage， 就是在执行阶段，程式会在你的设备，好比说手机、电脑浏览器中取得一块储存空间，并用于你想要的资料进行存取，这样就可以达到储存下使用者输入的使用内容，而不会消失的目的。另外要注意的是，我猜这个 Local Storage 工具是以 Cookie 当作基础实作出来的，所以要注意的是，在部分 OS 或者是浏览器上，可能无法正确执行，又或者使用者开启无痕模式也会导致这个功能失效。其实啊，储存使用者设定，以这种 Web-based 的工具来说，最保险的方式还是写一个伺服器端来储存比较正确。但是如果想要这样做，就又要再做动态式网页啦、会员认证啊、建立资料、架设网站啊、架设资料库等等。由于上述方案太过复杂，所以这里我们就先采用 Local Storage 来达成。好，话说回 Local Storage 有2件事情要说明。第一件事情是，它是采用 Key Value 的方式来进行储存。好比说，左边的 Key 就等于是右边的 Value， 也就是在设定数值的时候，你可以透过 C3 的 Set Item， 然后 Key 是选项，然后再来 Value 的话呢，我们这里填便当。所以下次当系统看到选项 Key 1的时候，就知道要回答便当这个答案。所以在取得数值的时候，我们采用 Get Item， 这个时候的 Key 我们一样选填是选项 Key 1来取得便当这个字串。第二件事情就是 Local Storage 它在取值的时候是非同步的，也就是说，当你下了取值的指令后，并不是马上就可以取得这些数值，它非同步，而是你要另外写一个 on item， 好比说 on item my key get 的 callback function。具体来说，这个工具在 on start layout 的时候，我会尝试去取得这7个使用者已经输入过的字串，但是真的设定到我们对应的阵列中，则必须是在下方 on item key 1 key 2 key 3 key 4 key 5 key 6 key 7这些触发事件中，统一从输出的 local storage 点 item value 来设定。你并不能像阵列一样，好比说用 array n 来直接取得第 n 个数值，而是要请 local storage 取得完成之后，就像是产品线一样，透过统一的输送带，也就是 local storage 的 item value 输出口，然后来获得最后的内容。取得的内容呢，我们会存入文字的阵列中，
当全部取得任务完成之后 ，C3 会触发另外一个 on all get complete 事件，在这里就可以使用 set text to 叉叉叉，依序将文字阵列中的内容填入 text input 的物件中。至于何时是储存使用者输入的时机呢？那最棒的应该就是当使用者打字的当下，透过不打扰使用者在背景处理的方式存入 local storage 中较为合适。这个部分我们可以透过 text input 的 on text changed 来做到。好了，这就是这次幸运数字随选工具的开发分享啊！天哪，终于完成了。一样，这次的内容可能会比较复杂，但是我相信大家可以尽量去参考提供原始码，得到一些理解跟看法。如果你对于内容有任何疑问或建议，都欢迎你留言告诉我。如果你喜欢我这次的分享，也请您不吝啬给个赞或者是订阅。OK， 还是要工商服务一下，我们家御用的绘师就是咩有推出奈的贴图，贴图的名称是就是咩的咩咩咩日常，有机会的话可以去参考看看。里面包含了40款有趣的贴图，使用的情境表述以及可爱的画风，如果刚好符合你的胃口，也请多多支持参观选购。在这里先致上12万分的感谢。相关的 URL 可以参考说明栏，或者是扫描右方的 QR code， 这样就可以找到我们家的插图了。OK， 非常感谢你今天的观看，我是中意时钟的钟，飘逸的逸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